5月31日，记者从陕西省安康市疾控中心了解到，5月22日，安康市疾控中心接到宁陕县疾控中心报告，宁陕县新矿小学和新建小学有多名不明原因咳嗽发烧病例。安康市疾控中心迅速启动应急响应，流病科于当日下午赶到现场，在学校、医院开始流行病学调查，并采集病例鼻咽拭子、血清样本。5月22日晚，安康市疾控中心生物检验科接到宁陕县聚集性咳嗽发烧样本57份样本，现场询问流调人员相关病例的典型共性症状，初步确定检测方案。试验中全部病例进行新冠检测，并挑选10名症状典型的病例，使用呼吸道发热多重核酸检测试剂盒进行26种常见病原菌的检测。经检测，57份标本鼻咽拭子新冠核酸全部阴性，10份血液标本新冠抗体阴性。5月23日，呼吸道发热多重核酸检测结果显示，10名典型病例鼻咽拭子鼻病毒核酸阳性。记者从宁陕县卫健局了解到，截至5月29日，宁陕县泰山庙镇2所学校出现由鼻病毒引起的学生群体性上呼吸道感染病情，经及时救治，已日趋好转。据宁陕县卫健局通报，事件发生以来，一是由宁陕县疾控中心对就诊学生进行流行病学调查，二是由宁陕县医院专家对就诊学生进行进一步检查诊断。5月22日，对53名患病学生及发病较多班级4名无症状班主任教师进行新冠肺炎核酸送检，结果均为阴性。三是积极开展治疗，对2所小学患病学生逐一回访，50名学生体温监测正常，无发热。目前，新建小学2名学生居家服药治疗，病情明显好转，1名学生在泰山庙镇卫生院治疗。记者从宁陕县教育体育和科技局了解到，事件发生后，2所学校暂时停课，于5月30日复课。